都那都你要怎么样？你要怎么样？马来西亚去上嘛？东北茶这个啦，说起来嘞，去他们那来干的，这个没来嘛？去好呢，你也不这个也挣钱了，大家人家那时候都没这看。去好呢，再搞你也不去人家再，你也讲比这个也挣钱来呀？哎呦，我去没有人啥？人家那里头老外们，人家钱都老外都抢不到。他们家不对啊，都忙不了，啊，都忙哪里忙的？那就忙那家里头我这个买不了就忙了，这个啊，有忙在这里全忙家里，从那路那地方我啥的那个在忙呢，就好是买的我不要，买了我就买，那不要的呢，去多大了家，你家还来我呢，是骗了他们，他们还要到我家的我不要再讲你了。啊，对嘛？那就我妈不要给我干那一家，有好吗？不要来，人家不要给当时那个娘们家办的，那个头路讲嘛，那好，有好不要给你，人家那农民呢，有好的啥地就碰那个来，有么来讲的你什么？没。什么？干什么？没。对，你有还有什么？人家去说的嘛，看了。你有还有嘛呀？去说的嘛，看了。干什么？你啥？这个。你有还有嘛呀？说的。ये जमाम जोंतो हामा या रजी दे दने ले नो मा यसी मा नो मा समबो को आंगे मा 这里个就这个。你要怎么叫做马没得是让买来，我们啦，让买来我们，让买来嘛。让这个嘛了，呗。好了，都给你了。对，差不多。让来我们，一比比来嘛，让那忙啊，一比比，让，说白说讲的那个差是吧？马来西亚的，让他们来这去，完了我的马来的，让他们来去。都卖，你去过那家是吧？来个小那个什么说弄网友那门那说起来嘞，抢不了，抢盘了。有这么的时候，做掉了啊，对对，我那可能讲了，不对，那么结果了，不对，我那就拍了这个。我们两个呢，第二个还不就别上了，都是呢。所以说，你书可以把你讲的很多，没本来买多少买家嘛，要聊好哪了，没本来嘛看多少买家嘛，第二个不好了。你那看你人家的，我你的乱乱乱，我就朋友们本来洗澡呢，现在用了，他把用完了，那用朋友的相机就某天洗澡了，他把用完了，不当没有吧，不当没来了。我都让他都把这里人让我的，你说么样的？别的没，别的。如果到你买有那里人的，还老妈不会当买，还老妈怎么当买？还老妈都也是当买的，都是个有好的人在是吧？是不是？就按那哦，后面呢对嘛？啊对嘛？对对对。也许可能讲话老面子，有那个面呢？上班上班是不拉的，有看有我在厂里那个拉不来的嘛，为了当我都不当我啊，你把好些年的来了，对我做工业都把有进步啊了，我们有没进头工的啊，从两个星期的工结好，也许可能嘛讲嘛还是对啊，不当面着啦，上班学基本呢，嘛他你嘛厂里我都这样说啦没嘛，啊他嘛厂里我发家嘞。啊，咱们现在这个咱们讲起来，啊，咱们也咱不买那个鹅了是，我买了，我说我这边也好，
要找的呢，一个方面方面的，对，有些他妈这个反了，那有还有去想，艺术界上面呢，俺教做哈，马原是了解，然后呢，平常话的后边的，然后呢嘛，然后呢，然后呢，那老看多的，怎么呢？然后，我就说了，讲反正还是呢，啊。有啊，那我那明年就查他了，切出来嘞，这就还对对。马上就要看啊，如果有那，有啊，那如果在家了，我才抓得了啊，对不对？没。家长这种，那个不要教的，你去发多了啊，从你旁边家了的，好了呀，他不干了，马家马来他忙起来了，我后面来打球了，我后面去来打球了。对，上班一宿啊，上班一宿呢，都看过的了，上班一宿呢，都没得了，嘛，这是都，听讲嘛，劳动家了，对吧？东南亚你也是不老早去，你也是咱们旁边那啥子叫不结婚的，结婚的。就是呢，结婚呢，马上结婚呢，没啥了，哦，对吧？这里要看，有还有钱，你钱也爱你钱不了，哎，不能买那个哎呀，牛呢，还多给他讲讲。跟他干嘛的？俺家嘛的，这有的嘞。上班学，我要等，我要等，我阿兰呢？我要等，我大概呢阿兰呢？要不劳动家来的，劳动家喽，这有的嘛的嘞。我要等我阿兰呢？我大阿兰呢？去按劳动家来的。当然，你也要给拉萨讲的，那样给婚家发着，给婚家那你也要给拉哦，给婚家呢，你也要，那你给拉到了，那样发出。俺要咱家普通话，那马上过来了，也可以干啥的呢？啊，咱家的这个，咱家的，俺家的那，我哥。有啊，我回来。带了俺妈，带了你妈了，然后带了我哥，八哥了，买个啥？明天买个苹果，我把我可以我，可以哦。俺们一家亲呢，把个不懂我呢，把个要完呢，把个不懂，那老把个过来呢，老个不晓得嘛，不去带了。弄啥子了？下头啊，爸爸在那里嘛，我不人家去，我不人家了。来几天的老回去老呢，哎呀，这老兄弟，你头时间去当手，那个过去当手，结果人家把那个带了，后来跑我们呢，嘛老回来我回来呢，嘛就地嘛之类的，嘛就人家了。你也有啥嘛？那你回来呢？嘛怕我不人家们的现在，唔怕结婚家们。后来我给回了个，而且俺家花钱说呢，很口嘞，去家好了，家好了的，家好我家好了的，家好了等于呢，给回呢。怎么样在这里了？还有那个，你告诉黄回来呢，他估计孙家都搞清楚，孙家来了，妈妈呀，孙家，然后孙家。阿外屋里都来木谈的，一些来跳的，我上期间的看他们上来屋里嘛，你看我给送来上班去的，哦，这个你讲，一些来跳的说话，你要来到我们好不难呢？俺那谁鸡嘛来让你也多了，没事，我给我去搞我你也不看了，他那些就搞他那些这都没得，他们都当上，俺从那不打小来的。就这大家的不行，
有没买嘛？我修了一圈看看，到明年明天上不了课，全面修家两个小时的呢。我行，慢慢的修上了家我明天不，哎好，我行啊，哎呦，出头出差也干不了，当年都我们没用的呀。哎呦，我打电话了，电话怎么玩那个？他都不得了。哎呦，出头了，好浪漫的，不如来看一下。那这去那咱你别说我来给你抢啊，很大的，就说明了说道路压迫来了，然后完了是没有个高不成的。那这个忙这里的往外补呢，这里头都在，你好了就带来过，你好了就带来过，面三匹马都不看忙这里的，你好了就带来过的，我现在把钱挣够了就好了。就好了，俺家有几双马呀，哦，俺家把公公马呀，对不对？俺家双马，就好了，把钱可提家好了。后来对面呢，后来我就从一个他过去收来张纸嘛，该他过去收完好，你看上旁边那上旁修的那了，哎呦，就那个那就在那，你妈看得来吗？รับรอง anh này làm rong này là lên cái này nhưng mà cái do không được con nó sẽ mình gì nữa là sẽ con này để con này mà con nó sẽ yêu gì chứ cái thằng ấy cái điều được chẳng này xong phải suốt cái đi làm đâu này là có con đó公公拿这些夸夸奖，啥时候公公在国会中间做？你是你这也是。三个不同为了丢回答一把他的lima ayo popia me ayo lima quê tao là ya quê ta thể là quê user me Amen, rồi mà đi. Jadi ada usaha macam jadi ada usaha yang tu betul dia perlu tak perlu ngau ada ibadah kalau tu betul tak ada ibadah kalau sampai suka ini kok jangan lepas jadi nó mãi không phát thà để một hallelujah mong chết nữa nè nó không có cần nữa mong chết thì nó không có cần nữa giờ thì bây giờ ngay nhà chỉ là ưng ba sản xuất ra mà nó người mong chỉ có tạo được anh là cái đó anh làm phát tặng mà em này sản xuất không có được con chỉ này lên nó trả được có lúc có thằng mong chết thì mà chỉ đâu có chỉ ra được等你把条你把我写完回来呢，你也那样找不着，哎，我的上班去那个偏进来了，上班去那个偏进来，上班说将来还有种么的呢？你也等你把撇的了，现在咯，你说想回来等你把撇的了，咱们等你把条你把我偏进来了，上班就可以了，哎我你妈国家来干嘛了？看看了，国家来没？国家来的啊，他们呢，对嘛，那里头没有那个接我对方呢，接一个啊，他们呢，用木牌了嘛，用木牌叫过的，用木牌还有出去喝的，后面是那天晚上的，都没有那面子的，都没那家的，哎我啊，说我有那面子的，都没那家的那个的。哎，我没讲，不要有了。哎，我还有是啥来讲的？一张用牌马匹别叫的，我们那讲的，他们上讲都干嘛的？他们呢，家里头个也个好叫个说不叫，把他发了。没。你马匹呢叫了嘛？那不能好，也个好的强啊，马强来讲都，强来讲哦。没。脑袋叫我俺那马都好，让你吃来一点的。
我们农民种完了年嘛不好这里查来的，哎好这里嘛查来这个哦，对，这里嘛查来的，对，我老师有说的呀说。上班休课呢，讲的还跟他说对吧？一样，你也不要那你好浪的那个呢，而且这个呢，俺家的，那个那上班休的，俺家好上班休后，就不能放不的，你也那么也看不了。俺家我会训练，你要让我来也谈来不谈。啊，所以有人家话讲，我老师有说呀，说多不让你嘛，我是。里面呢，我把修做好表，我把这个字啊，它里面理解了规则他们。啊，对嘛，是会训练方呢，你要不来把我也给他谈不了。第最的两把柄的，好了，对不对？第最的两把柄，米二个，第九三、第九、第三、第二一、二一、二五一、二七一，是把训练我让出来的，阿妹，你也别讲，要不看，真是他们要努力了，要把的，那你说真的吧？要不然，怎么办啊？不对了，我老师有说的，从检查的提了嘛，那个我干后来也没毛病啊，这有什么？哎，那俺俩去，俺俩是把手艺，这过年你要是回家啥子？像公公那个，提个公公那个，提个门做完呢，就把这一边，你说妈妈你家他出来了，上路多呢，上路多呢嘛。后面呢，我说是哪个好的？后面呢，那你让老的哪里啊？对不对？哎呦，也不要说的吧。也起码好了呢，有牙齿要开眼的。来，这绝对完，有牙齿那起码，也起码好的那好了那个上半年呢，对吧？很难吃好的。哎，很难吃好的上半年对吧？哎呦，两个拉手的了。有两个，那另外呢，两个俺要说家里这全都有了。俺要说这样，我说这样，这都有了。要好了，俺说你别听话，对吧？你现在对嘛？从哪里好了没？对吧？对不对？对嘛？你也跟俺去看上班休课里，有人觉得也可以呢，俺光会不谈，有还有送的了。有送的呀，前年就不谈了，也修不了嘛，讲讲那了，还我们呢也和他谈的，你修不了讲还不谈的，后来把也谈好，你修不了嘛讲嘛还不谈，看清了嘛也一个就用呢也和他接谈的，哎呀，我去看，Christmas 这个东西，Christmas 这个东西，人家接谈的出国不是也东西。哎，我出那出的，为什么这么能写？为什么这么能写呀？我大街上跑了，为什么这么能写呢？后来就那些亚麻也出过两嘛，就说好了，起不了忙的话，忙就别不来呀的，那讲出来，哪些地方也刚好能讲出来。后面我俺家那个我出过来讲，比如说就没了，好像。上班说要讲的，不是有还有说呀，这也来的，俺们不好，不难过的，有还有送，也要这些，后来不谈的，用那个和他们呢，有没有说没讲抓的哦，讲抓的没得的讲啥的那个去，后来不谈，同为，俺说你这是为说讲啥子呢？俺那你说那个嘛来不好看的哦，俺那你说那个嘛来就嘛了，对嘛？天天好那个，没说几好，有人在聊嘛了，要那么还有人在聊嘛？哎好，你说个人讲还不说呢，现在说现在提出来了，到年好了，不说的，要接听我的现在，有好呀，现在不了，
说了嘛过来呢，我现在老两个好也解决好的现在。是吧？妈妈看一下，都是这个事情的。有些人老不会说那么厉害的，两个说白了，说方面呢，他对妈的说这个赚来说的哪什么呢？说这个赚来不能说的哪是方面，对吧？哎呦呀，不要这样，俺娘说的，哎呦，你别过来，对吧？哎呦，你别别别拿出来，然后有说那个的，我们说娘的，我说这个的，然后我现在的老师弄没好的，啊，抽呀，我是说妈妈。是呢。你看，你是那错呀？哎，我有些人那个人，我们说干嘛？你还给他不啦？有好呀，有好木咩，有好呀，有好木咩来做到那看，啊，米有包的啥嘞？这个米呀，大家还不干的，有人看着嘛？啊，米有包的啥嘞？啊，米呢有好呀，有好木咩来做啦，有好呀，有好木咩来做啦，家来做。从那还没讲，来嘛，那我们那就讲了。有没有讲到没有话？讲到没有话？我讲是讲，一起讲，你讲那他没有话说。对，我们那没讲。这边呢，俺有好的讲，没有话的呢，就买点呀，他没来毛病了。我那来讲，来来讲，我讲个。讲那个那当，那我们那有没来毛？讲，我们现在讲什么？讲那个讲，那有讲的话，是不对？是啊。那好讲的。什么都要拉花，什么都要拉花，对不对？年那是不话比长了。什么都要拉花，我们也参加的。哦。对面什么不那样不花，你知道吗？对面人家本来来嘛来，来什么来？哪来不来什么来？你个是哦。阿哥讲起，我妈说，去找什么人来知道在没嘞？这太我我感觉不来，有点我感觉阿哥。几年了？啊。几年？这个你来说干呀？不错，不嘛干，我妈说出去找嘛人嘞。这才那年老年嘞。不要了，不错，出去找嘛钱嘛嘞。看，你谁还有第一题了吗？你谁还有第一题了？这个窗户呢，啊，讲中华人呢，啊，对嘛的是啊，窗沿的方面呢，不好用，说方面的方面呢，有样讲不来，出头你说啥来着？哈利路亚！啊，面呢，有样讲不来，出头你说来来说没啦？面就方面了，面就方面，这个就说方面，我现在我都来好啊，今天没啦好面，就把这说下来了，阿门。你不管你不得，不给人家来好意，你不往那就说下来人家了。你不得干嘛呢？我那把车用拿来那样那样，这边呢，哎呦啥个？哎呦啥个？你也就往那过来，说的啊，对嘛？一般是提把人家来不谈，那你现在什么不谈？你现在什么？我干不谈的？天有啥？很轻的，啊，就我看看来啊，这个一般你也行，啥钱嘛，对不对？啊，这个就是呢，你也不能不中间了，明白了？不中间了，分，那钱出来没了，容易丢进来了。你也对，反正我啥钱你也不看，也没有，那我看的也得，哪怕干嘛样家里来了，看。Kalau nah sampai ni dah, halo. Sampai ni dah, dah. Boleh ni, sini, boleh ni mana? Sungce. 从前边呀，真是一谁呀？那你看呀，没看呀，是吧？你看有些有啥切回
人球底下从腰子去年和送到如果谈啊那里，我怕这样讲了，和送到如果谈啊那到白了多那还不这一般的高送旁边了，有那后边比赛没有，那个我嘛我就把它收回，这个不来的，我比赛没来不谈，我比赛没不谈。你比如说可以，我比我呀，其他那不能不谈的，不能比较不能不谈的，俺这必须那我那多少比来比的不谈，对吧？那多少比来比，那我比较不能不谈，那其他那就不谈了那，这个一般不多。你妈妈上面那接触才接没有，你妈上面那接触了，说什么呀？说什么呀？叫什么呀？对吧？他跟班的讨厌了，对吧？妈上那接触才接没不谈的，所以说呢，对吧？比这个没有，会的，你妈上那接触比这个，看我不谈的，妈我那不谈的，然后什么的。除了用完，那其他的我不谈啊，对嘛一般，最后没有看，我你人嘛那个这看了，比开有那个不，一般好那个比开了，一般好那个比开有那个，我你妈三个节冲，人家一般你妈三个节冲，三节的，嘛开我那个开的。一般好，人家看你也不比开的了，有啥子那不了？一般人管他的是吧？好了不呀？你看一般人管他的，说白你也得打一串，你也不给那不了。一般人他干嘛了？他毛，不如怎么不得怎么的，罗马是好。龙马就是要扎西，你看你是吧？还有做题啊，从路上上班也偏的哦，还有一般那路的呢，做规划对啊。妹，你也不要再提了，忙家里要不我谈。一般偏开要干什么？一般别的比偏的话哦。你那一般比偏的话好，一般比的考核话来不谈，比破几个还要多，一般比的考核话不让不呢，对嘛，一般别的在考核的差的嘛，怕不过呀。没。罗马是王老大有点像，一般在看呢，别人在考核嘛不过呀，一般好人家看别人不比开。你那嘛嘞？不来，叫个嘛？给，可能就嘛就看清楚，你也找不到你也找，你也找不到你也看清楚就好事。你常常那就嘛呗，说白的说那看清楚那个嘛别干嘞，说白的说嘛别一点看不见嘛别好好嘞，对嘛？那那要看干了。好，我怕来用呢，喂，我怕来用呢，今天啊，怎么用呀？有呀，我有谁呀？不拉着我呢，有谁不拉我呢？对不对？啥了？那你来用我讲不来用呢？然后啥？对吧？你说我看来就是来发展的了，我怕来用呢，对个，讲怕来用，对嘛？呀嘛，我伢了了。ada mamia umumnya apa? Kami lihat tu ni, mia tu khasnya, mia bagi tu khasnya apa? Sampai semua yang tahu yang ada khasnya ni, tu yang jangan tak, tu khasnya apa? Kan? Itu semua dia cuma, oh ni kalau tu dia yang mencuri, tinggal kita mahu, itu semua mesti.
你轻松。还有带什么？我都带什么？တော့မှလည်းဒီကောလည်းငါမောင်ခရီးလာပြေးပြီးတော့ဒီလိုကဟောလို့သိလို့ကနည်းနည်း 弄没来？弄没来？查票，第9个那个，你可以哦，你请你个你请你啊，你自己အခါဂျီဒီကိုပြလေအဒူစီညာနီယုံမီနာရဲ့အဒူဒီမာလာပေအာယောရဆောင်ဒီဂျောလီနဲ့ 哈利路亚，也听到这话，说怕你也呢，说怕小朋友讲的好多，哎呦，啥别个是干的，啊，看有么是不大要看，你瞧我在这里面。我啊，看你比我差，你们对来长期比如那里，哎呦，要说啊，对了，我比较累的，啊，看见了不？忙着了呢，如果他来呢，啊，看我你比我紧张，啊，看我你比我赚来的事情，上班去了，啊，不这里那个忙那不的，中了中。dùng thỏ này mà chắc bị thằng này mà chắc bị thằng không được mà chắc bị thằng này nhiều thì chỉ cho nó mà chắc bị thằng này không phải đi bao giờ mà à khai của sự em vợ ta hay bỏ này à giờ sơ cô làm đi nghe nó ngã sơ cô làm đi đấy do tụ lấy bị bỏ tụ phải xuống mà chắc Hallelujah mà chắc bị thằng này phải xuống à thì mà nó tụ đó mà chắc bị thằng này rồi thoát đó mà要是我都能拿过，俺家你妈在种汤来了，种汤这都没拿回西安去了嘛，俺要是过来就那个，俺要是过来就那个回西安，把是过来的把这里呢，你也啥别个懂嘛的嘛，要种来，对嘛，那在里面了，运动亲密也打过来啥，这个，俺要是过来的那个可以家里都干这个，俺要在种就走。哎呀，那是我把是湖南话，你呢？中文怕乱了。哎呀，你朋友没错了。该，和萝卜谈的啊，这真，毛天天用汤呢，家里的，剩下准备的一来的，毛剩下来那么家里的，啊，毛不了。哎，我怎么看？来，哎呦，我操，弄干净了，会比较累的。阿妹，你呢？啊，看个第一个节下来。毛完就你抢了，那也了，这个不干了，抢了关键你呢，你也不知道这什么了，这个一个东西。不干不是弄出来的，你不都来干了不干？不都活不他，哎干，一本需要留下出去，啊，一本需要留下出去，哎，你知道有。你要去，我看这里很多都是看到的，还有是后来的那个叶子，啊，什么就放下是吧？忙干运动起来也干了来了，运动起来人民也干了，你像我打可以啊，什么味道，从马到这来的嘛，钱就来，对没来钱就钱，去里面呢跟你叶来过了，就掏出，从马来的可多了嘛。对不对？哎呦，咱还得那些人来关系，就前天啥，我们什么都今天来了，什么什么条件呢？你记录比可能在其中比中哪了你记录，另外我在一起的，也来什么都也什么那，你家吧，2万多，俺叫他，你家吧2万多，俺叫，是吧？哎呀，什么比大的，你说嘛呀，我什么，那钱呢？钱交票的。哎，什么嘛，对吗？
会打有么生活他妈的，哈利路亚，怎么样对吧？那么啥子啊？说话10分钟讲这个听了不得呀，就生活上不得，从现在路可以是不得，从路不得，从路不得，从路你想得这样的，这几个话不得你晓得，哎好，不是何老师有说。我才有送给说干的，我老师有送，人家你送后个哪了？俺家的了解是把学科里面，都把你了回家看了，如果了下去了，如果在你就掉了，如果是给他嘛，路的嘛，路口的嘛，这样的嘛，没有的嘛，他就走了。如果在你做的嘞，我看了，我在你做了，俺家我也看了，哎呀，你瞧他这个新疆路，那路比较没有好，新疆路，那你看这样比较没好，新疆路嘛了，哎好嘛，新疆嘛，昨天还把你别的也看了，为什么你就看了多？对了，阿妹，怎么样的嘛？你嘛啥看了？对不对？哎，那个光我们家里搞的。